我们通常最早是8点半起床，没有吃早餐的习惯。假日的话会泡杯咖啡，悠闲的喝一下。尼欧会边看电视边喝咖啡，我会坐在长桌化妆准备出门。等到我出门后，尼欧会到他的工作室处理事情，我们会很有节奏的开始一天的工作。我们是尼欧跟阿山，我们觉得没有最完美的居家改造，只有最适合的居家氛围。挖家到你家这个单元走访极简、收纳跟 DIY 达人的家。今天来到蛋壳居日记，尼欧跟阿山的家。已经买房将近2年多的他们，在新房的改造上做了哪些事情？如何将3房2厅做到有用的运用？一起来看他们在忙碌的上班加拍片的生活中，如何改造他们的温馨小家吧。就像你，就像我，这是一个平凡的人，分享他们的独特故事，期待也能引起你的共鸣。看下去之前，还没订阅的朋友，记得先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。请先简单介绍一下，以及频道为什么叫做蛋壳居日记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Neil， 我是阿山，我们是蛋壳居日记，我们是兼职的 YouTuber， 目前大概成立3年左右。我们会叫蛋壳居日记，是因为我们家就买在双北的蛋壳区，所以就叫蛋壳居日记。然后频道主要就是记录我们在家里面的生活，跟一些改造 DIY 等等的内容。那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就记得要追踪我们的 YouTube 跟 IG 哦。里面会有非常多我们平常改造居家的分享。今天很开心可以来到尼欧和阿山的家，频道上面的改造都是出自于现在这个家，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装修后你们最喜欢的区域是哪些地方呢？这个玄关柜是我们家少数保留的木作，如果要做玻璃砖的话，就要用木作的方式去把它包起来。如果它这边是一整座台面的话，我觉得进来的感觉会不够通透，再加上我其实很喜欢玻璃砖复古的感觉，所以我就觉得一定要保留这个台面。玄关的部分我还有很喜欢的地方是我们这边做了一个水泥的落尘区，设计师有跟我说，其实水泥就是一个一定会裂的材质，那你要可以接受才用。那我其实就是完完全全接受它这样的特性。落尘区本来就是有可能会弄脏，那如果我把落尘区用得太漂亮的话，我到时候又要维护这个落尘区，就是何必呢？还是坚持用了水泥。那它现在的确也裂了，但是我还是很喜欢这样的质感。水泥地板落尘区使用之后会逐渐裂开，形成特殊的纹路，这样的质感与木质调的玄关保有独特性，看久了也不会腻。只能说阿山很会选耶。这里就是我们的主卧，在我的床头后面有我们的第2块木工的区域，就是这个更衣室的隔板，中间呢是长虹玻璃。那这样子的设计其实也蛮不错的，因为我们可以让更衣室的光透出来，在我们准备睡觉的时候还有一些光线可以滑手机，但是同时也保留了更衣室的隐私性。我们家其实没有到很大，但还是刻意为更衣室留了一个空间，因为我觉得有更衣室的话就可以很大程度的保持主卧的清洁。那更衣室的部分就没有特地在做门片，这样也可以让你的更衣室不用留得那么深。我的衣服都是做吊挂的收纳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就不用折衣服。如果家里空间允许的话，其实我真的都蛮推荐大家可以隔一个小空间做更衣室。特殊的玄关以及用更衣室隔板来当做床头的做法，让尼欧和阿山的家充满木质调的温馨感，整体看起来很完美了。但是哪个契机会想要开始改造自己的家呢？因为其实我们也算是第一次买房，然后第一次装修家里，所以有非常多的地方就是住进来之后才会发现，好像不太符合我们的需求这样子，所以才会想要慢慢把家改造成自己的样子。我们第一个做的应该就是客厅的砍灯，灯会直接压在我们的脸上，对，就是很亮很不舒服，所以就开始把它换掉这样子。我们最新做的其实就是次卧的改造。那因为我在最近开始居家上班，所以我就把次卧呢改造成我的工作室，然后再加上客房。在这之前，它就是一间塞满杂物的储藏室。想必大家家里应该都有这种房间。
没错，家里都有一间堆满杂物的房间，那可以帮我们详细介绍一下你们是怎么改造的呢？这是我们次卧改造自己刷的特殊漆，特别找无毒的油漆厂商做的。我们自己刷的时候刷了一层隔离漆，刷了2层的底漆，再刷这个特殊涂料，再用硬的刷子刷出这个手感。那中间还会有一些打磨的过程，所以就可以漆出自己想要的感觉。然后摸起来其实也很舒适，它又是耐磨的材质，所以你的家具如果靠上去，你也不怕会去刮伤它。这个漆的干的速度也很快，所以就算上了这么多层，其实施作的时间也可以缩得蛮短的。然后再加上它其实没什么味道，所以你刷完之后也可以直接入住，其实蛮适合新手小白施作。这个玄关的部分，我们在装潢的时候其实是留白的。那在搬进家里之后，我们才做功课发现，其实可以用磁性漆的方法，就是解决这一块。所以我们这里面其实漆了2层的磁性漆，然后外面再叠上1层黑板漆，这就会让这个墙就是既有磁性，然后又很耐刮。我们在上面装饰了很多我们从世界各地收集回来的一些磁铁，这就让我们家多了一个很漂亮的端景，所以这个改造我们也很满意。用特殊漆、磁性漆来稍微改造次卧跟玄关，只要墙面多一些颜色，整体的感觉就变得不一样。这样的改造让家里的色彩又活泼了一点。在阳台的部分，首先就是我们也铺了草皮，然后做了这个灯牌，还有上面的灯条。那在铺草皮之前呢，其实我们也有针对落水头的部分去做改装，让落水头比较不会有虫蚁爬上来。草皮的下面还有一个隔水垫，就是会让草皮下面可以更通风。然后其实蛮多人会问我们说，人工草皮好照顾吗？但是我现在的心得就是它超级好照顾，已经算是使用了1年多，其实它都还是非常的翠绿，然后也不太会卡灰尘。朋友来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在外面，甚至会席地坐在草地上面。大家如果阳台空间允许的话，我是蛮建议可以做类似的改造，就是会让你更有意愿可以踏出去阳台，然后享受一下户外的空间。冷冰冰的阳台改造成了一个小花园，人工草皮很好照顾，连排水都有考虑到了。摆上灯条，整天都会想让人待在这里。重点是这些改造都非常简单，就算是新手小白都可以自己完成。除了改造以外，家里还有很多跟智慧家庭有关的设置。看得出来，尼欧对智慧家庭有着非常多的研究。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你们家的智慧家庭整体规划下来的心得如何？我们家智慧家庭现在的状况是大约80%是自动化控制，有15%是手机控制，4%是情境控制，剩下1%是语音控制。所以整体来说就是以一个懒为前提，就尽量可以不动手就不动手，可以不动口就不动口。在智慧家庭规划的时候有2个大原则，一个就是隐形，让智慧家庭的设备不会去影响家里的摆设，也不会太突兀。那另外就是易用，像阿三就是一个纯粹的使用者，所以我在规划智慧家庭的时候，都会让纯粹的使用者可以很简单的使用。那包含家人朋友，就是外人来家里的时候，不管是开关灯啊，或是窗帘，他们都可以用比较自然的方式去使用它，然后不会被限制。易用跟隐形是完全没有想过的概念，让家庭成员好使用，可以让智慧家庭更融入生活。那我们就来看看尼欧做了哪些智慧家庭的设备吧。那智慧窗帘在规划的时候也很重要，首先是窗帘盒的深度，像我们家是装2层的3折帘，这样是28公分。那如果你想要选用蛇形帘的话，深度就需要再大一点，这个也需要在装潢的前期就跟设计师先讨论好。那另外呢是关于窗帘轨道跟电机的部分，所以当你要选插电款的时候，你就必须要在窗帘盒里面去预留插座，需要跟水电师傅先讨论好怎么拉线。窗帘的电机其实有选择蛮多的，像刚刚讲到的插电款，还有充电款，那另外还有太阳能款。那首选的话是插电的，你就可以完全不用去管电机有没有电，即便你很久都没有去用它，当你想要用的时候也可以直接使用，不会怕没电。这样手动拉一下，窗帘就会自动关闭，这也太方便了吧！如果要装智慧窗帘，记得要先看好窗帘盒的大小，以及要请水电帮忙预留插座哦。接下来就是小编最喜欢的功能，在冷气的部分啊，我们也有设定自动化，我们会利用 GPS 来判断，所以当我跟阿三只要有其中一个人快到家，而且室内的温度大于25度的时候，冷气就会自动开启。那当然也可以在手机 app 上面去做操作，就可以让我们在回到家的时候，家里就是一个比较合适的温度。
自动开冷气的功能是不是很吸引人？只要利用 GPS 就可以在回家前先把冷气打开，手机还可以调整温度，也不用天天找遥控器了。接下来还有哪些自动化的部分呢？在智慧家庭的部分我们也设定了一些自动化，就像是进门的时候会判断门打开，然后透过人体感应器来判断外面的亮度，来自动开关玄关这个区域的灯光。在晚上回家的时候就会自动亮起，就会有一种家在欢迎我回来的感觉。那在床头部分也放了一个智慧家庭的魔方，这个就整合了蛮多我们常用的情境。好，那在准备睡觉的情境里面呢，它就会关掉外面全部的灯，然后只开更衣室的灯，然后关掉客厅的窗帘，关掉主卧的窗帘，也会在温度比较高的时候开卧室的冷气。那另外呢，还可以有一个关全部灯的模式，所以只要摇一摇就可以关掉全部的室内灯。睡觉前在床上用魔方摇一摇，全家的电灯、窗帘、客厅的冷气就通通关掉了，完全实现了梦想中的懒人生活，既方便又省电。那你有什么建议可以提供给想要 DIY 来设置智慧家庭的朋友呢？我觉得在规划智慧家庭的时候有几个蛮大的元素，一个就是灯光控制，然后另外就是窗帘控制，那接下来的话就是大门锁的部分这样子。假设刚要开始规划，我觉得先往这3个方向。那在做智慧家庭的时候有一些事情在装潢前要先准备好，请水电跟设计师去留中心线，在接智慧开关的时候才会比较好使用。那如果对智慧家庭有兴趣的话，其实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也有拍蛮多跟智慧家庭装修相关的影片。那我自己也有在写部落格，所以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先来看一下。自己 DIY 诠释的智慧家庭，这真的需要非常多的精力及时间。如果大家有想要再深入了解，可以参考蛋壳居日记的影片哦。那除了改造外，有没有什么很有心得的收纳方法可以告诉大家呢？这一个柜子它就是我们家最主要的收纳。当初没有把它做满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评估过，其实它现在这个收纳量就已经可以收我们2个人所有的东西，甚至还有一点点的空间可以为未来做准备，所以就觉得中间可以稍微留一个空白。如果做一整座的话，会觉得有点太压迫。在这边我们做了一个电箱柜，里面是原本建商附的电箱，我们在前面做一个柜子把它盖起来，下面呢我们是扫地机器人的家，也留了蛮大的空间让扫地机器人可以进出。我们也留了一个门把，也是里面的电器设备的散热孔。这上面就是我们的备品跟一些杂物的收纳。中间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些工具箱电池等等之类的都放在这里。接下来这边就是一些弱电的设备，就是包含2个路由器然后还有我的 Home Assistant 的主机。所以这个地方就收纳了我们家蛮多重要的东西。在客厅收纳的部分，就我们的茶几跟我们的电视柜，我都刻意选择没有收纳的功能，因为在我们过往的生活经验里面，就觉得这些地方如果塞太多东西，其实你就是不会去用它。所以客厅收纳的部分，我们就只挑选了可以收纳的沙发，在扶手这边就有蛮大的空间可以收纳客厅需要用到的一些杂物，把它放进去，就保留干净一点的客厅空间。了解生活习惯，减少收纳的空间，自然就不会囤积太多物品。客厅刻意不使用可以收纳的电视柜及茶几，只挑选可以收纳物品的沙发，把杂物放进去，让视觉上更干净。那请问一下，你跟阿山有什么生活上觉得很好用的东西想要推荐给蛙家的观众呢？我第一个想要推荐的就是18指的折叠床跟折叠椅，因为我们家其实没有留太多客用的椅子，那我们就买了18指的折叠长凳，只有在客人来的时候再把它伸展开来，它最多可以坐6个人，而且它在展开的过程也可以变成一个客人来这边的小活动。因为用了它觉得很满意之后，所以我们后来就大胆的购入他们家的折叠床，那有客人来的时候我们再把它展开就可以了，就觉得是小宅救星。那第2个我要推荐的就是升降桌，因为我几乎每天都在家里工作，它会陪伴我很长的时间。升降桌的话就会让我可以很健康的工作，它的各种配件也都可以帮助我让我的桌面更干净。阿山推荐的18指的折叠椅，收纳起来可以直接放进柜子里，小编也实际做过，真的很稳固，不用怕会整个凹陷，真的是小宅里很需要的家具。感谢尼欧跟阿山的推荐。入住蛋壳居2年多了，尼欧跟阿山还是持续在改造自己的小家，不断的打造适合居住的风格，并把改造当作生活上的乐趣。
今天也很感谢可以访问到蛋壳居日记。看完今天的影片，你还想看我们开箱谁的家呢？欢迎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。还没看上一集的人，记得点击右上角资讯卡。挖家到你家是一个常态征稿的新单元，不管你是收纳、极简或是 DIY 达人，欢迎点击资讯栏连结报名，期待下一次到你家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分享，欢迎点击下方超级感谢，用行动支持我们做更多实用的影片，也能追踪 IG 获得更多灵感哦。最后记得锁定挖家，每周3更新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